老师，我们就来看什么样紫微命格的人对朋友最讲义气所以义气是沙小我只知道义气对不对、欸、但义气是沙小我跟你说啦讲到义气都不是一起去旅行啦不是一起在吃饭喝酒啦都不是啦义气要在什么时候才会看得到、欸啊、我们先看这两张命盘到底有没有讲义气、欸哎、来我们先看第一个好命宫啊是贪狼星两、哦、位都没有啦、嗯、没有还好什么叫讲义气、欸、朋友、啊、现在受到天大的委屈全世界都在误会他可是贪狼啊问都不问细节我挺你来我们就是这样子对我没有说你们两个啊你们两个没有碰这叫厚脸皮这跟义气没关啊对不对啊但你看我挺你这就叫义气嘛所以我们刚讲我受了委屈我还要来解释给你听那就不叫义气、哦、那个我跟你讲兄弟有难的话我们都不会问什么的对他需要我什么帮忙我二话不说就答应他是的事情什么都排开对啊你都还没上榜你一定要这样子把涌在身上不是我好啦好啦你真的有贪狼了只不知道在哪个位置而已、啊、因为我担心后面没有出现的好烦哦对所以什么叫做义气是你受委屈的时候我挺你好来第二个真的小钟你这样子魔咒一讲下去你还真的上榜有了、哦、有了嗯哎紫看小钟紫薇在他的命宫你看到没有、嗯、可是这个的义气在哪里啊嗯、朋友穷困潦倒的时候你是躲他还是说我罩你我会罩他一次还罩一次哎、欸、棒啦、啊、哎、欸、罩一次因为我觉得会因为救急不救穷救急不救穷对我就会帮你那一次没有错、嗯、但是你看这我罩你这就很重要对因为以前很多人都说了富亦有贵亦妻啊对不对有钱的时候富会换朋友贵我身份高贵我会把老婆换掉对叫富亦有贵亦妻这就是古人讲人性嘛富亦有贵亦妻对有钱了换朋友、哦、有事了换老婆哎呦、哦、但是义气这个意义就在这哎我现在成功了你穷困潦倒没关系我罩你可是就像你讲不能一直罩对不 对, 对就把他养坏了、嗯、可是我罩你而不是躲你我就刚讲的富亦有、啊、这三个字啊其实就是没义气了因为人两个好朋友不一定谁好谁坏啊，有时候你跑得快，有时候他跑得快嘛。但是我罩你，下次就换你罩我，这才是真正的人帮人啊。啊嗯、所以紫薇，哎，小时候你上了，这样就还不错了嘛，对不对？很好，可以了啦、嗯、啊。好，再来，太阳星、哦，真的好。哎呦，可是太阳的这个义气又不一样了哈、啊嗯。太阳这个义，他讲的时候，你看我们刚刚讲贪狼叫做哈，我挺你，对不对？紫薇讲的是我罩你、嗯、可是太阳却是什么比如说我今天跟这个老板有难了他现在不好了亏钱了大家都跑光光他说我跟你、啊哎、我不会因为你现在失败了我就觉得哎呀，赶快跑很多人说今天哪一家在挖角了哪一家怎样了给高薪了不你现在不行你以前照顾过我跟你哎，真的 我其实应该有一点太阳你也有你三个都有我知道了真的真的真的我太阳有点之前宪哥有一段比较不好的时候我还是在那个家族里面大家都离开了 对, 对, 对没错哈因为那时候你也没犯事啊你也只有待在那边哪也去不了对不对？那也没关系，小钟会把你讲的那个剪掉，然后那段拿给宪哥看，对不对？是真的啦，那时候真的是就是、嗯，但这就所谓的义气、嗯。其实义气都在什么？人情冷暖啊，世态炎凉、嗯，那才叫义气啦。对，那好得很呢，对不对？那时候哪叫什么义气啊？嗯。但我们刚刚讲的啊，就是你看我受委屈挺你，但是啊，你今天不好我罩你，哎，你今天有一点不对我跟你。其实这三个就是不同的义气所在啊！好，小钟，你三个全中哎、欸，好了不起哦！这是我们有史以来第一个哦。谢谢老师，脸皮够厚、哦，连老师都认证了，真的、哦。对啊，你要好好珍惜我，珍惜你、啊，珍惜。